这只麻雀是在飞行的途中撞到了这个玻璃上，头撞晕掉了，掉在地上。现在呢，把它捡起来放在树丫上啊，不能伤害它。我们人要保护动物，要与动物和谐相处。小麻雀，我不会伤害你，你放心好了啊。我把你放在树上去，把你放在树丫上，哎，不要害怕啊，不要害怕，我会保护你的，我会保护你，知道吗？我会保护你的哟。把你放在这个树上，然后让你的爸妈来陪你啊，下次飞行要注意安全。我看这个老板有没有吃的，搞一点给你吃的哈。没有啊？哈，放在矮的树上。我看哪个树，哎呀，飞了好，哎呦，又撞了一下。吧，飞慢一点嘞，要飞慢一点，不能往马路上飞，知道吗？马路上不安全，待会飞到树上去，不能在车轮下面啊，知道吗？小麻雀。我现在在这儿给你保护一会儿时间。看他在快乐的，现在已经刚才头撞晕掉了。我给他保护了一会儿时间，保护他的安全。现在他可以自由跑了。